大家好，我是真没有想到，把面粉倒进南瓜丁里面，用筷子搅一搅，出锅居然这么好吃。这个做法相信很多朋友都没有见过，更没有吃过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比较嫩的南瓜，先去掉根蒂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我们只用一半就可以。接着用刮皮刀刮去外皮。去皮之后，再把南瓜切得厚一点，厚度大约在5毫米左右就可以。切成片之后再切成条，这个条大约和筷子一样粗细就可以。最后咱们给它切成小方丁，不要切得太大，要不然熟起来比较慢。看一下，最后切成像这样的小方块就可以了。切好之后放入大碗中，接着往里面打入一个鸡蛋，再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个南瓜丁都均匀的裹上一层鸡蛋液。然后再往里面加入1大勺面粉，再次用筷子搅拌均匀。这里我们要多搅拌一会儿，让每一个南瓜丁都能裹上一层面粉。一直搅拌到南瓜丁不再粘连，像这样粒粒分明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先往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西红柿，找一个小勺子，在西红柿的周围给它刮一刮，边边角角都要刮到，这样好去皮。刮好之后，在顶部切上十字花刀，然后把它的外皮切下来，这样去皮不用烫，非常的简单又快速。然后把西红柿对半切开，去掉根蒂，再给它切成小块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一把清洗干净的金针菇，给它切成小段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小把香菜，也给它切成小段。不爱吃香菜的，也可以换成自己喜欢吃的青菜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一把香葱，给它切成葱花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个鸡蛋打入碗中，用筷子给它充分搅散。我们要多给它搅拌一会儿。最后搅拌至像这样拉丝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把锅烧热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放入葱花炒出香味。炒香之后下入西红柿，炒出西红柿的汤汁，加入1勺食盐，这样可以让西红柿更快的出汤汁。炒出汤汁之后，再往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接着再把切好的金针菇放入锅中，下面开始调味，加入少许胡椒粉，再加入适量的生抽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然后大火烧开。烧开之后，再把裹好面粉的南瓜丁下入锅中，我们要分散着下入。下入锅中之后，用勺子轻轻的推动一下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开小火煮3到4分钟左右，把南瓜丁彻底煮熟。南瓜煮熟之后，然后再把搅散的鸡蛋液呈流线状淋入锅中。鸡蛋刚下锅，先不要动它，等鸡蛋定型之后，用勺子轻轻的搅动几下。看一下，漂亮的蛋花就出来了。然后放入香菜段。出锅前再倒入少许香油增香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
盛入一个汤碗中，稍微的放凉就可以美味的享用了。一道简单又好喝的南瓜疙瘩汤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的疙瘩大小均匀，汤香味美，好喝不油腻，特别的开胃又下饭。秋天的天气已经转凉了，给家人来上这么一碗热乎乎的面瓜疙瘩汤，暖心又暖胃。特别是早上喝上一碗，一整天全身都暖乎乎的，好喝又解馋。喜欢的朋友就这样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。感谢您的支持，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大家好，秋天洋葱和银耳才是绝配。今天用一个洋葱和一朵银耳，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特色做法。上桌后一大盘，全家人瞬间就扫光，清脆爽口又解馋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去皮的洋葱，给它切成2等份，然后放入大碗中，加入1勺食用盐，往里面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抓拌均匀，然后浸泡8分钟左右。下面准备一朵银耳，给它放入碗中，加入1勺白糖，再倒入适量的温水，用手抓拌均匀。加入白糖能使银耳快速的泡发。抓匀之后，先往一旁泡着备用。准备几瓣大蒜，先把它切成片，再给它剁成蒜末。剁好之后放入碗中。再准备3到4个小米椒，把根蒂切掉，再把小米椒切成圈。切好之后放在蒜末里面，再加入1勺白芝麻，然后浇上刚烧开的热油爆香，炸出辣椒和蒜末的香味儿。哇，好香呀！接着往里面加入2勺生抽，1勺香醋，1点食盐，少许的鸡精，1勺白糖，适量的香油，把它们搅拌均匀。搅匀之后先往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洋葱也泡好了，给它捞出来，放在案板上，然后给它切成细丝。洋葱在盐水中泡了之后，咱们切的时候就不会辣眼睛了。切好之后用手给它抖散，然后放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的银耳也泡发好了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入另一个大碗中，这样更方便清洗。再用厨房剪刀把银耳剪成小朵，方便食用。顺便把根部剪掉不要，因为根部比较硬，非常的影响口感。处理好之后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把银耳再次清洗一遍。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来，放入盘中备用。下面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。水烧开之后，把银耳倒入锅中焯一下水。银耳焯水的时间要稍微长一点，这样吃着会更加放心。大约焯3到4分钟左右，把银耳煮熟，然后把它捞出来，放入提前准备好的凉水中，给它过一遍凉水。这样银耳吃起来会更加清脆。然后把它捞出来，用手挤干水分。挤好之后，给它放在洋葱的碗中，再把调的料汁倒进来，用手给它抓拌均匀，闻起来好香呀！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儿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用您发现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
最后搅拌成像这样就可以了，放入盘装。再撒上点迷人的小葱花，就可以开吃了。一道简单又下饭的开胃菜就做好了。洋葱和银耳这样搭配，做出来的凉拌菜特别的解馋，好吃又下饭。喜欢吃香菜的，可以往里面加入适量的香菜，那样味道会更香。这样做出的凉拌小菜，不管是就馒头还是就米饭，都非常的清爽又开胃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！感谢您的支持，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